有点像是高中的朋友。妈妈跟爸爸是公主，哥哥在拍卖。别太动了，很认真在拍。他看起来，对，我也好吃。我们今天要去新竹露营，听说全台北的北部的人露营都会去新竹跟苗栗，那我们 ，Let's go。Enjoy the fucking vibe, man. 这算是我第一次去 camping 吧。我要讲一下，我们这个不叫 camping， 我们这个叫 glamping。哦，我们群组叫 glamping。那问题解决了大部分，比较适合都市人。我们只有置身在其中而已，就置身在森林的其中。森哥说他刚才想，哎，会不会有尸骨跑进这个隧道里休息？你觉得有可能吗？好像不太可能哦。我发现了，这边可以来找尸骨。我要一起入境 ，Kevin 哥哥。这个哥哥在探问我的妈妈跟爸爸一起在探问。哦，你妈妈这边工作。妈妈跟爸爸是工作，哥哥在拍卖。哎，爸爸妈妈知道你在这边吗？那你看过这个吗？有。那你有看过猫咪石虎吗？有，这石虎在路上。石虎过马路。我看见另外一个猫咪就跑走了，差点被车子撞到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钟志成。我是 Kevin。我的他是，要不要带我去你们的摊位？现在那个滴滴带我们去他的摊位。我那时候来露营找石虎。是啊。跟哥哥讲什么？他跟我分享了他在哪里遇到石虎。哦，对，因为我们住公馆嘛，那条喜爱隧道那边就有石虎。哦，隧道。对啊，喜爱隧道，有没有？你说对了。都别太动了，很认真在拍。好，谢谢。那给我的吗？给哥哥了吗？啊？你以后长大会不会像哥哥那么帅？耶、yeah, ！我升起我们的萤火了，他是我们的点火师，这是我们的生火师，我是你老师，我是你老师，啊，这是我们的音乐师，然后我们的备料师。这是什么？我这么少啦，我烤这么辛苦，哎，爸爸长得有点丑。你就吃起来好吃还是看起来好吃？吃起来好吃。它看起来，看起来我也好吃，我也好吃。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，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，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。哦，好久，米老鼠。拖 round 一下给大家看，这是二楼，这是一楼，还有分上下铺，可以一个，然后这边睡三个人。我发现一件事情，这里面的插座真的是无敌爆炸烂掉多，总共有几个呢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、十个，总共有十个。走上，这就是我的床，这是灯。愿所有痛苦都留在心里，永远忘记你的眼睛。我们再来 PK 奏一下录音的这边，看谁打比较痛。最亮的心，只因我靠近。又看完这什么送礼干嘛？没拿过。谢谢大家。这是我在仙山买的桑葚果酿，然后是小朋友带我去，所以他只跟我聊天而已。但因为他跟我聊天，所以会特别想去这个商家，因为那小朋友对我真诚，因为真诚很重要。天气比较冷，所以我喝热版的桑葚汁。对，花生的是一个一百八。那个热喝位置有点小，很可爱，来这个剧，然后有一只小灯陪伴，里面只有我。我觉得这种深山的地方很温馨，小小的幸福感，有一点像是高中的朋友那种校外教学的感觉。真是各位，今天不知道干嘛。其实你有什么 idea 吗？Nope。 各位早安，我还穿着一个外套，但海拔应该差不多1000公尺高吧。我凌晨的时候爬起来尿尿一次，我觉得至少17到19度吧。我觉得在这种大自然环境下起床真的蛮开心的。然后上面也有很多组客人，大部分人都走了，比较多亲子团。我发现来这边的每一组客人都有他们自己的娱乐的方式。
我看到有玩看电影的大荧幕啊，然后玩马里奥游戏的，然后我旁边那组是玩电动枪，蛮可爱的。重点旁边那组因为两男两女，我们这组呢比较轻松一点，真哥带他的吉他，我们就享受这个行动 KTV。好，反正早上在10:15起床，就在这个绿意盎然的国度里。哦，好可爱，哇，好酷哎，他。他知道我们要拍，他真的懂哎。哇，这边超级大的哎，听说这边是全台湾规模最大。鱼类种类也是最丰富的海生馆，而且呢，听说里面有3层楼高的水族馆哦，然后还有一个超长的海底隧道，就可以看到可爱的小企鹅们啊、小白鲸啊，还有鲨鱼等等呢。这里还有我们的国宝，就是樱花国舞龟。它其实在我们的钞票上有出现，哪一张钞票上面有？那就是2000啊！哎，恭喜正确答案，因为刚才你有说，没错。龙虾一般来说是夜行性的，所以你看到这只正在活动，作息不正常。熬夜就对了。他怎么了？照理来说啊，应该是白天休息，晚上出来活动。我们海生馆一共有3头白鲸，今天有2头会出来，通常是金宝跟天使，天使会比较活泼，然后金宝的话比较憨厚的感觉，所以今天不管睡哪里都可以看得到。那我们就要准备进行夜间探索的活动了，我们可以先来认识一些好多海胆哦，可能在草原上会出现的生物。哦，这是谁呢？海胆。哦，对对对，好多哎。先走一些，我们真的是很有那个夜探的 feel 了。现在我们夜间探索，不论是海洋啊，或是在森林里面，其实都很精彩，真的会有很多夜行性的生物出来。那我们前面看到有那个探照灯，如果等一下下去身体不舒服啊，想要休息啊，就可以沿着我们探照灯上来。哦，好多。Oh my god！ 哦，就是你刚刚看到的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我超害怕这种一条一条的。这一个呢也是海渡，它跟我们刚刚前面看到的不太一样，它叫做结尾海渡。珊瑚哦，这个好像我可以试试摸它。石珊瑚，活着的珊瑚。这些生物它并不会主动跑出来给我们看，真的也靠运气的耶。对，所以是我们要主动去找，用心去找，然后看它长不长脸。太酷了，这是我人生中非常难忘的经验。因为他早上的时候啊，白鲸会在上面游泳，这个画面还蛮震撼的耶。每次来海生馆一定要来海底隧道打卡拍照。哇，好多红鱼哎，超可爱的，你看，嗨嗨，非常多人在这边拍照打卡，真的是一次可以看到超级多的鱼种，真的是感觉很像来到了海底世界。